大家好，我是悠悠。看到我进到鸽舍之后，他们都开始想出去，今天就不放他们了。我们来看一只小鸽子啊，跑哪去了？在这里。这个就是红狐的幼崽，唯一最大的遗憾就是脚环是那个记号圈。这个小鸽子看体型和那个腹羽都特别的好，腹羽盖背嘛，基本上是裹得严严实实的，站姿还行。这个是刚下窝有一个礼拜了吧，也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。这个是红狐的幼崽，我们来拍一下它的父亲和母亲。这是返祖的鸽子，这一只红鸽子就是它的父亲。它的母亲就是这一只，还在孵小幼崽。这两只鸽子配对很会产蛋的，真的特别会产蛋。这一只鸽子就是它俩出的第一窝幼崽留下来的一只小熊。这只鸽子也特别的凶，现在已经配对产蛋了。朋友们，你们感觉这个小幼崽怎么样？我就是看这个信鸽看的不怎么好，有知道的朋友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指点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